巴西南里奥格兰德州发生一起骇人事故，一架小型飞机周日起飞后不久就坠毁在该州的旅游城市格拉纳多的商业区，机上10人全数罹难，地面有17名民众受伤，多因吸入浓烟而送诊。巴西媒体圣保罗夜报报道，该飞机从南里奥格兰德州卡内拉机场飞往圣保罗州荣迪亚伊市，起飞几分钟后，就在上午9点15分，在机场3公里之外的格拉纳多商业区坠毁。在飞机失事现场拍摄的视频中，可见多幢民宅被飞机砸毁坍塌，而且还有火势。现场有民防、军警、空军、消防等各方人员在小雨中忙碌救援。南里奥格兰德州州长爱德华多周日在社交媒体上确认了这个消息。爱德华多表示，机上乘客人员无一生还，专业人员正在将遇难者移出飞机，同时现场已经封控，可能有爆炸等次生灾害。巴西总统卢拉在社媒发文致哀，并表示空军正在调查飞机失事的原因。南里奥格兰德州民防局通报，当地天气状况恶劣，有雨有雾，事故原因还在调查中，遇难者身份正在核实。不过，根据巴西新闻网站 G1 的报道，失事飞机为私人飞机，驾驶员就是机主本人，是一名企业家，另外有9名乘客为他的家人。